大家好，我们是动力火车。最近和911出了新歌叫《探笑脸》，那今天来到忠孝东路考验大家的闽南语实力，趁少年歌词黑白问，挑战开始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，帅哥，很少比我帅的，所以你没有比我帅。差一点，差一点，差一点。这是我们的新歌《趁少年》，里面有一些歌词，想要问一下。好，你到底懂不懂？有时落魄，有时伤势。歌词中的伤势，无色的悲哀，松一下。B 得意，请问应该是 B 吧？是，一定是得意啊。啊，得意，得意，正确答案。得意放风吹是什么意思？怎么念啊？袁志凌，快点啊！用唱的，用唱的。这一句是你唱的呢，放风吹是你唱的了。啊，你今日听你咧放风吹，吹牛吹牛。第一放风筝，放风筝嘛。哎，吹牛。答案是吹牛，吹牛。哎，是吗？对对对对，认真啊！哇，真的真的。潘丁马塞，微醺还是嘻嘻哈哈？潘丁应该是 A。马塞马塞，微醺。潘丁马塞就是喝。啊，喝趁微醺，应该是嘻嘻哈哈。哇，终于有人答错，不是，我真的很希望是嘻嘻哈哈，是微醺，但是他的答案是微醺，答对，谢谢。微醺的意思，对，趁少年的啤酒杯，谢谢，好紧张，祝你们唱片大卖，谢谢你，谢谢。看起来大家的能力跟我们一样好呢，那无论如何，祝福你健康快乐，大家欢喜过。探笑脸，赶快去听。